10年前，洗衣机上市了，有很多人说洗不干净，犹豫了10年，结果比别人多用手洗了10年的衣服。15年前，太阳能上市了，有人说骗人的，用不习惯，结果多花了10年的电费。10年前，楼盘上市开盘了，有人说房价肯定会跌，结果房价翻了10倍。其实呀，有一个定律叫做越犹豫的人只会越来越穷，这是铁的定律，无人能够改变。机会不是给有准备好的人，机会是给敢于伸手去抓住的人，您认可吗？